各位朋友晚上好，今天是3月5号星期二，我是船老大。我们今天首先也一起来看一下大盘的整个走势的情况。那今天整个大盘呢，我们在昨天的视频当中就给大家讲到过，如果是说今天整个大盘它的走势是围绕着昨天的这个下影线部分去运行的话呢，那这一个相对来说呢是一个比较弱势的一个走法。那今天大家可以看到全天整个股指的波动区间非常小，最高点的话我们是 SPY 呢最高达到了278点多少，我看一下在这个位置是278.76这个很有意思的一个位置是吧？我们在盘前如果是有关注我的帖子的话呢，我们盘前是给了大家说今天首先要关注的一个主流位是多少？279.75就差1分钱1分钱难倒英雄今天就这么1分钱，你看它就没有过去。当然了，就是说这是一个偶然不是说我们这个计算有多精确，不这个意思。就是说现在程序交易是高度的那个同质化大家的算法都差不太多，这样就导致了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就是大家都盯着这某些关键位置，你不动我也不动是吧？一动的时候呢，动得很厉害是吧？像昨天这种行情。好，现在就是说今天呢基本上就是一个小幅修正的一个行情，那整个明天的走势就变得非常关键了，因为今天是收了一个 inside 吧，而且是基本上在昨天下影线部分没有出现所谓的 follow through就是说如果一个股票它真的要想往下跌的话呢，第一天它不能形成一个趋势，但是如果说第二天能够继续往下跌，而且能够跌破前天低点的话，那这样就会形成一个新的趋势出来，是吧？今天显然是个 inside 吧，是没有方向，但是呢，由于它一直是在昨天下影线部分在运行，所以相对来讲的话还是比较弱势昨天的这个大跌的话呢，实际上是已经跌破了近期的这个上升趋势线的一个下沿的这个位置，也就是说在未来一段时间呢，可能还需要时间去进行修正那明天的话大家小心一点，因为今天是个小十字星线，也就是说多方可能没有买盘进来，然后空方暂时呢也没有太多的加力就是整个市场暂时取得了一个平衡。但总体上讲的话呢，市场观望气氛是比较浓重如果说明天再有这个不好的消息出来，或者说整个市场如果再向下破位的话呢，当心再出一个大的一个阴线出来当然比较好的走法就是说近期是希望它能够稳定在这个地方，慢慢一点点连续多走一段时间，再走到那个前面高点上面，那这是一个比较好的走法。但是目前一时半会呢，总体上来讲是一个中性偏负面的一个走势，短线来讲就是一个好的，也就是一个横盘整理的一个走势差的话呢，很有可能再继续去探前面这个低点。所以呢，这是明天我们拭目以待，看看它到底怎么走法重点的话还是关注今天的这个主力位不能回到这个主力位之前，那么整个市场还是一个空头短线空头主导的一个市场。所以大家就是说不要因为前天有一个大幅上涨就尾盘一个反弹觉得好像多头又回来了是吧？这个要分清时间窗口是吧？从长线角度来讲，前面讲到没有跌破年线，没有跌破50天线之前整个市场的话呢不是太恐怖但是如果从短线的角度来讲，你只是关注日线图或者说几个小时线图的话呢，那目前还是需要谨慎。好，这个是整个大盘的一个走势，我们就不多说因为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尽管今天整个大盘呢没有什么太多的波动是吧？但是呢并不表示说市场没有热点今天标普上下加起来的话呢是14个点的波动是吧？就是波动很小，所以大部分个股的话呢，今天基本上是一个横盘整理的一个格局。如果说我们简单的看一下这个图上的话，比较直观的可以看到，就是说大部分都是红的是吧？只有少数的地方是绿颜色的。然后这里头我们也可以看到一些热点是在哪里呢？就是整个美股里头，我们昨天给大家讲到过 Facebook、Google 要起来关注 Amazon、Apple 等等这些股票是 FAANG。那今天相对来讲的话呢，Facebook 还是比较强是吧？昨天是一个出人意料的一个继续往上涨但是我们昨天是没有关注这家公司，但是 Google 今天还是不错是吧？ Facebook 的话也还是今天是一路往上涨，基本上到达前期172、173这个位置后面能不能突破这个地方的话就变得比较关键除了这些以外呢，可以看到就是说 UNH 是一个医疗保险一类的是吧？医疗保险这一部分呢也还不错是吧？然后就是说零零碎碎的，比如说 TGT
业就 Target 今天是公布财报，所以呢它业绩比较好，所以在消费板块里头呢，麦当劳啊还有几个公司啊也是有些上涨，但是总体上讲就是说幅度都不是太大，是吧？连 Facebook 多一点的话，也就是2.几%的一个涨幅，所以这是美股本身啊，主流市场上的股票呢今天不是太火啊，然后今天主要的题材是在几个方面，一个就是大家知道，就是中概股是吧？中概股今天是非常火啊，原因大家知道是吧？我们在周末的时候，其实大标题已经告诉过大家，中概财报密集披露，对吧？大盘不进则退。那昨天上演的戏码是一个就是不进，然后大幅回落的一个行情。那今天呢，因为是有大量的公司在公布财报，包括昨天盘后啊，大量公司公布财报，所以中概股呢今天是有一个集中的一个大爆发啊，就是说晚上涨的非常厉害的几家公司，比如说像携程包括就 YY 啊这几家虎牙是吧，都涨得特别好当然也有一些财报不好的一些公司啊，这个跌的也还是比较厉害的，所以今天这整个公司呢是一个两极分化的一个走势哈大家可能会比较关注的几家公司，我们先看一下，就是昨天我们给大家讲到了一个 YY 是吧YY 的话呢，昨天的财报呢只是说是用一般来形容就是说营收有20%几的一个增长不是太快。然后昨天给大家讲到过呢，这股票关注的位置是76是吧？那今天的话呢，就开盘它曾经有过一个下挫，当时呢就是说引起了一部分恐慌，但这个行情是在盘前走出来的。然后呢，这个行情走的比较刁它开盘了以后就急速的5分钟之内就马上拉过了76这个地方，所以呢很多人可能猝不及防，因为你盘前有可能盯着价位好像说跌到71这个位置72这个附近就不敢进场是吧？那你不进场以后，这股票就一路上升就是走得很厉害，而且呢76是昨天平台的位置，昨天我们给大家讲到过79是吧？79是什么东西？是年线的这个位置，那今天它其实是回到了年线的上方明天呢看一下它能不能继续站稳这个地方。但是呢，这股票收出一个大阳线来了以后，通常情况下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再继续追的一个股票最好是等它能够有一个修整重新再做 base， 也可能进场比较好。好，这是 YY， 然后今天还有那个微博是吧？微博的话呢它今天公布财报是在盘前的整个财报看起来好像也是在说这个它那个什么超过那个市场预期等等等等，但是它今天跌得很厉害那主要原因呢就是有人说是担心中国监管的问题等等，但是我个人的看法呢，主要原因还不在这主要原因是什么呢？第四季度它的营收增长是28%我们不去评价这个速度怎么样，在比较以前来讲的话，肯定是慢了好多。它关键是在哪里整个18财年的营收增长是49%，那意味着什么？大家知道是吧？就是第四季度只有28%，那也就是说你这个全年就有49%，那这个前高就前面是属于那个很高，后面一点的往上再回落，所以这个增速是一个大幅回落的一个过程，这个我觉得才是市场关注的一个主要问题。然后呢，它预测下一个季度的话呢，它的增长也是比较更慢一些所以呢，就是说整个市场具体数据大家可以去看，因为今天那个数据太多了，我就不去一个去讲我们只讲它的要点的地方，就是说它 Business Outlook 里头是讲到在下一个季度就第一个就是目前当前财季只有20.5%的一个增长是吧？这样一来的话，大家可以想象它整个增长是一个在不断的回落的一个过程，而且还回落的挺多的，我觉得这个呢才是资本市场可能会比较担心的一个问题。那当然就是说从中概股的走势来讲的话呢，它是包括以前的新浪，大家如果以前做的话就会有这感觉，它往往是这样子就财报好的时候呢高开低走财报不好的时候呢它也不一定就会跌得很厉害，它就是这么一种股票今天开盘有一个大幅下跌以后呢，但是因为整个中概股的这个环境还是不错，所以呢它是有一个强劲反抽，但这个反抽呢涨这么一点点还不能特别说明问题。那明天我们关键要关注的地方就是说它今天呢是不是能够在这里呢能够那个再回到这个位置，再回到可能大家不太知道是吧？就是我今天在这个地方走了呢70块4毛6走的，其实这个位置呢大概70块5左右是吧？也就是说这个地方是一个多次打到的一个平台，如果是它明天有本事再回到这个上面的话呢那这个可能今天是一个假跌，那慢慢的呢再一次去试探前面连线，它前面连线这个地方的话呢
是连续1周盘整的一个地方跌下来的，是吧？所以呢，没有回到这个年线这个形成的这个平台的上面的时候呢，它还是一个调整的走势啊。但是整个大的趋势来讲的话呢，现在有点类似个圆底一样的，所以呢也不是太悲观啊。就是说圆底的一个走法就是不断的涨涨跌跌，涨涨跌跌，是吧？但大趋势还没有被破坏，希望它的明天啊能够蓄势再慢慢往上走。那这个行情的话呢，大家可以继续关注，那这个地方就变成一个支撑了，是吧？好，这是微博的一个走势。除了这些外，其他的今天品种比较多哈，我就没法多说了。虎牙今天比较好，是吧？前面我们给大家讲到过，就是说视频的这几个板块是中概股里最近比较强的，是吧？这 IQ、爱奇艺今天是虎牙，是吧？哔哩的话呢稍微弱一点，但是呢今天也是在往上涨。那虎牙今天的财报看起来呢是一个比较健康的一个财报，大家知道就前面爱奇艺出来的时候，我给大家说过我是有点那个不寒而栗的一个感觉的。那今天你看虎牙的这个财报啊，那完全不一样，它的总个营收是在增长的100%多的增长，这个是当然是很厉害了，对吧？爱奇艺在上次看的是50%几，是吧？它关键是它是赚钱的，这个就很重要，是吧？赚的还不少，将近那个1个亿人民币啊，以前是代表19倍的增长，那当然以前那个基数可能是比较差，以前只有500万，是吧？那今年就说是大幅赚钱，即便是调整的那个营收，就除掉一些一次性的收入的话呢，它也还是赚钱赚的还蛮多的啊，有1.67个亿啊。总体上讲，这是一个我比较喜欢看的结果，就是说你不要营收增长很快，但是呢老在烧钱，那这种公司它就不长久，是吧？那其他的指标我们就不去看了，所以呢总体上来讲的话，就是说虎牙的这个财报还算不错啊，比我预想的要好很多，所以今天这个股价的话呢也是有一个大幅上涨。那么今天呢是我们在那个比肯证券学院里头实盘群呢，因为不是我值班的那另外一个老师带盘，我是看他们有说是进场了以后有17%的盈利，那还是不错，是吧？其实它这个走法跟那个 YY 有点相近，是吧？它开盘的时候也是直接从这个地方前面主力位置上回落，所以呢，今天这个股票抓住的还不是太容易啊。就是说它这个股票就是本身是有一个回落的一个过程，而且回落的还是比较吓人的，是吧？它从那个26、7块一直跌到将近24块多，就10%的跌幅。那这看起来今天我们这个群里头他们呢还是比较坚决啊，在这个地方能够进场的话，抓住这一大波还是不太容易的一个操作。好，这个是虎牙，那其他的话太多了，我就不去多说了啊。我们还可以看一下那个网易啊，因为网易现在有很多朋友呢也是比较关注。其实我们在昨天我在盘的时候有做这个股票啊，网易的它业绩前期已经公布了，然后呢，它最近就昨天我们是在217进场啊。早盘曾经做过一次以后，它其实有个回落不成功就是止损大概是1块钱，但是尾盘的时候我们就说下午盘217附近呢再来试它一次昨天是到了219这个位置，那今天呢是直接高开了以后就往上强劲往上拉升，直接穿过了昨天225这个位置这个是一个强劲的一个阻力，直接到了这里，这是多少230是吧？那这个股票为什么我们昨天会关注它？这个可能有很多朋友在问今天包括那个早饭我在吃早餐的时候，就有很多朋友来私信问这个网易怎么操作为什么昨天做这个股票，对吧？其实我前面给大家讲到过大家就是股票它是一个关联的 TCEH1 就是最近一段时间谁很强，大家可能会记得是吧？就是说腾讯很强，腾讯这个是在港股交易的，所以呢美股没开盘之前其实大家都应该已经注意到了，就腾讯这2天实际上都是大幅往上涨，如果说是把前天再加上的话3天时间它其实涨幅已经超过10%是吧？那腾讯往上涨，腾讯主要做游戏，当然它有它自己的一些消息面的影响，收购韩国的一家游戏公司，但是网易也是游戏这个类别的是吧？那尽管网易没有特别好的消息，但是因为这是同一个板块里头它一个联动效应是吧？然后最近一段时间呢其他的中概股都在涨，网易呢它其实是一直在回落的，那不要忘了网易在前一波的时候还是最强的一个中概股是吧？所以昨天我们就特别关注到的，就前一段时间我们有做这个，我们前面讲过这个股票是吧？最近一段时间它有个回落，所以呢我们没有太去做它，但是
昨天它出现了一个止跌的一个信号啊，就是没有再跌破这个位置，所以昨天我们有曾经 try 不知道有多少朋友注意到这个股票。那如果说你今天如果是能够注意到这个股票的话，那这个涨幅也是不错的，是吧？将近有10块钱的一个涨幅啊。那腾讯就不说了啊，腾讯这两涨得很猛啊，大家可以继续关注啊。等会马上开盘了以后，看看今天怎么表现。好，这个是比较大的股票。那大的股票里头，除了这些以外，就是说，这不是受业绩影响的，百度今天也是不错，是吧？反倒是那个前期涨得比较好的那个阿里巴巴等等呢，是稍微有一些调整。这个百度呢，它前期也是比较弱啊，都是一些不涨的一些股票。除了百度、腾讯、网易以外，今天还有携程也是不错的。携程因为是财报也是公布以后直接跳涨，直接上了年线上方，是吧？那这是一个很强势的走法。那我们前面给大家讲到过，就是说股票有些股票跳得越高，不是说高了就不能买啊。你看它跳高了以后，它正好突破这个关键阻力位，那因为它是一种强势，所以这个时候你不买的话呢，它不会给你机会的啊，只会高举高打。这是携程，然后今天还有 IQ 也是涨得不错，反正今天中概股行情就是整个中概股非常火爆。然后今天 ITE 呢是有点往前涨关键是大家明天还可以关注，是吧？它前面呢是有一个财报以后一个大幅上涨，然后突破了这个趋势通道，是吧？在这个突破，然后也站上年线最近几天的话呢，尽管有盘整，我们把这个叫做base这是好事情尽管这个公司财报不是我喜欢的，但是并不表示说这个它就一定会跌我们前面反复给大家强调过的你不喜欢是一回事情，那市场怎么走是另外一回事情它现在走法比较强劲，就是说高举高打，不可回调，然后守住年线上面，它如果是能够盘整一段时间再继续过去的话呢，那这个就是一个继续往上走的一个行情，是吧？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如果是后面能够继续放量的话呢，当然就是更好了，是吧？好，这个是今天中概股比较强的几个股票。然后盘后的话呢，大家可能注意到了呢，有几家公司公布财报，一个是趣头条也在盘后公布财报了，是吧？盘后呢是一个继续下跌的。那趣头条的问题呢，就是前面我讲的这个问题我不是太喜欢的这种状态又出现了，就是说趣头条它也下跌。那我们简单的看一下现在的数据它主要是一个亏损，现在是将近4个亿亏的比较多。然后呢，它的营收的话呢是增长挺快的，就是说还是刚才讲的，就是说营收增长很快，但是不赚钱，是吧？那这个对整个公司来讲的话呢，可能发展不是特别有利。那它的亏损呢确实是比较大，这是市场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关注点。尽管他说那个什么用户数增长多少，但是呢，你是花钱去请用户来读你的东西，是吧？整个开销内容开销增长了700%，是吧？那这是一个没有办法持续的一个模型就是这家公司如果想往上走的话，它必须要解决这个问题，是吧？用户基数大了，然后呢，你后面怎么办要解决这个问题。除了这个以外呢，今天盘后还有那个好未来，今天也公布业绩，那也是一个大幅下跌。那今天它主要的问题是什么东西呢？它的一个亏损也是比较厉害，是吧？亏了35个亿人民币。但是呢，它的营收的话呢很有意思只有34个亿，也就是说你亏的整个营收亏的比营收还多你的开销实在是太大了，对不对？就是你不要说它赚钱了，是吧？你现在就整个收进来的钱还没有花出去的钱多，所以呢，它是一个比较严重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作为一个汽车厂商就是未来是一回事情，但是你怎么生成是另外一回事情，是吧？然后整个交车量的话呢，也没有想象那么多，他们所谓的交1万辆车的目标现在没有达到，是吧？8000辆不到一点。然后当然他也讲到了，可能是跟宏观经济有关系等等反正细节方面我们就不去多讲了。反正总之一条就是说这家公司 NIO 看一下它的盘后呢是有一个大幅下挫就是整个业绩呢确实是不尽如人意明天要关注的就是说你把这个线拉上来看一下最好是一步跌到位看能不能在这边止跌这个地方是它起涨的位置如果再跌的话呢，是这时候能接受的极限的一个位置再往下跌的话，就是一个彻底破位的一个走势。但对我来讲的话，我不是特别看好这一类型的公司尽管有很多国内的朋友非常喜欢这些公司，认为代表未来什么之类的东西但是在北美市场上的公司，我们要看的什么东西，就是大家可以知道，就是说像 Tesla 是吧？它有技术，有品牌，然后呢
它的市场口碑啊，什么东西都很好，但是呢，这些公司它也天天在为生存而奋斗，是吧？就你作为一个 business 的话，你要做的事情是你要真金白银的要赚钱进来，这样才能够持久，是吧？否则的话，天天亏钱，那怎么能够持久呢？这是中国的很多公司啊，现在可能在这方面需要努力的一个地方。好嘞，今天那个中概股因为材料比较多哈，就讲的也品种也比较多一些，大家因为问的比较多，然后其实还有一些其他的，比如像京东，我刚才可能没说，是吧？其实也是不错的，因为前面我讲的比较多。京东的话呢，已经非常接近我心理价位30.5块左右，而且今天是站上连线了。如果再往上走的话，因为我们前面是3月15号的 call 是吧？马上还只有一个星期就要到期了，所以如果说后面再继续往上冲的时候呢，需要借着这个上冲的势头呢，大家需要去离场，然后呢可以换成在远期一点的合约。那目前这个合约的话，差不多是在将近7块钱左右啊，6.8块左右啊。涨幅的话呢，差不多是4倍多一点啊，比我想象当中呢涨得要慢一点，因为它的那个中间这个耗的时间太长了，是吧？正常情况下面啊，就是说从这个地方如果能找这个位置涨得快一点的话呢，应该最起码是一个就6倍左右的一个涨幅。那这一次的话呢，相对来说涨幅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多啊，所以大家有筹码的话呢，可以后面呢做一些处理，快冲的时候呢可以离场。好，这个是这一个热点我们讲完了啊，然后呢，今天另外一个热点啊，今天热点其实都不是美国公司啊，一个是中国公司，还有一些公司什么的，加拿大公司是吧？大麻今天呢又重新恢复了一个上涨，尤其是那个龙头股啊 ACB 就是 Aurora。今天上涨的一个原因是因为那个 Cowen 的一个分析师啊，这个分析师呢，他在那个大麻行业还是比较有名的 A 者。他今天就发表报告认为呢，这个 ACB Aurora 呢可能是未来的一个龙头，它是 Top Pick。那这个原来看过我的前面讲过很多次大麻，大家知道说我是比较喜欢 ACB 这家公司的，主要原因是因为它的估值是吧？就是说同样的生产能力，但这一家的估值呢比这个龙头股的 CGC 要少很多，就是说少了将近40%，那可能不是一个太正常的情况，是吧？如果是两者间选的话，从估值的角度来讲的话呢，我更愿意去选这一家。当然了，就是说 CGC 一直是走的比较强的，技术形态比较好，是吧？那今天的话呢，就是说 A 者它这基本上也是认同我的观念，就是说 ACB 是有发展潜力的，给出多少钱呢？14块。14块是加币了啊，就是多伦多市场上的价格，多伦多市场上现在大概是10块7毛、10块8毛左右的一个价钱啊，就是说还有40%几的一个增长幅度。好，不管分析师怎么讲吧，今天反正就说是借这个消息呢是有一个刺激，然后呢有一个放量上涨。那它前面的一个主力位的话呢是在前期高点这个地方，前面我们给他讲到过这股票是吧？它前期高点是8块左右，是8块到8块30前期的这个平台的位置。如果说明天能够继续冲过这个位置的话呢，那后面这个位置的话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尽管有很多人看好，但是它也不表说一步就涨上天了，是吧？整个市场它是有一个逐步的一个过程。前期密集成交区的话，大概也是在9块1左右啊，就是说一步看尽管它给出的价格比较高，对吧？那前面9块1左右的话呢，是在下一个位置第一个位置是8块3左右是前面高点，然后在后面的话呢，可能在9块1附近然后再看这些位置。好，我们一步步来。他给的14块大概是相当于这个位置就是加币的14块大概在这个位置左右，所以大家可以继续留意。除了 ACB 以外呢，它这个消息一公布以后，其实带动了其他几家都在涨CRON 是前面我给大家讲到过，这个也是相对估值上面有一些优势的一家公司。那前面呢，我们是元月2号首先进场的这一家。最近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整个大麻股呢，它尽管也盘整，但是它采取是一种横盘的一个走势，就是说以时间换空间的一种走法。如果再往上走的话呢，它可能会继续再往上再上一个新台阶。所以呢，尽管前期涨得比较多了，但是并不是说涨多了以后它就一定会跌，不是这个样子的，是吧？那最近它其实以时间换空间的一个走法。CGC
CGC 前面讲到，就是说啊，它技术形态是比较猛的，因为它是第一家那个有那个大家知道是吧？就是有那个 Stella 那个啤酒呢，它是入股的这一家，啊，当时给的估值是105亿，我记得好像是最近一段时间回落了以后，股价是没有到105亿，最近一段时间它这个也是在一个盘整的状态过程当中，它是有点稍微向上倾斜的这么一个状态，然后如果是说这一波。今天它的那个成交量不是太大这是个问题。如果说能够放量突破这个位置的话，意味着一个新的上涨空间可能又会打开前面这个地方是有一块是吧？这个地方呢有一块这个的话呢是有点那个头肩底的一个底部头肩底的一个雏形在这个地方希望它看到一个放量上升。好，这个是关于大麻比较强的几家公司，基本上都是这样的，是吧？其他的几家 TLRY 前期曾经炒得很热，但最近一直在盘整，所以它一直没有走出一个形态来。从微 K 里头上的话呢，它是基本上是波动幅度现在也是非常小这个市场上可能是在等待18号它的一个财报以后的一个结果所以这一家没有什么太大动静。最后看一下那个大麻的那个 ETF， 就是多伦多的。前一段时间呢，就是说，如果是你个股发现他们在盘整的话，如果你注意到这个 ETF 的话，就会感觉不一样，是吧 ？ETF 呢，它其实是一直在往上涨的。今天呢，其实借这个机会，其实已经突破了这个高点，是吧？所以呢，前一段时间尽管个股涨涨跌跌，涨涨跌跌，但是整个行业 ETF 的话呢，是一个缓步一直在往上攀升从这一点上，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很多人问大麻怎么办大麻呢，它只是在休整尽管前面从开年到现在涨的是确实是挺多的。我们第一波是元月2号就开始做，是吧？后面它是轮着涨的，6号一家9号一家，它就是一个涨得快了以后呢，马上又有一个跟上来，所以这一波的话呢，年初是收益是非常高的即便如此，看整个大麻呢还是继续往上涨，一点也没有回头的意思连这个行业 ETF 的话呢，差不多也是从14、15块涨到22块，大家可以想一下多少是吧？60、70%都有了是吧？那个股涨的可能就更多了。好的，那今天基本上呢，就是说几个热点就在这里今天热点不是在美股，而是在那个中概股和大麻这个行业美股相对来讲呢，除了像 Facebook Google 这几家稍微强一点以外呢，其他的基本上都是一个盘整的一种状态。好，那我们今天讲的时间比较长我们就明天再看看整个大盘怎么去演变。好，大家晚安，明天再见。